来个帝王蟹啊！哇，好扎手啊！秘制海鲜调料，剪刀。我吃这个是熟冻的啊！剪刀有点不给力啊，怎么办，老弟？小心别扎到手啊！蘸点调料啊！去！今天用的这把剪刀不怎么给力，剪的有点慢。哇，看这大肉啊！咱们吃啥配啥啊！吃这种清蒸的或者是水煮的海鲜啊，就要配上咱们的秘制海鲜调料。好吃。这个剪刀啊，这不是耽误海豚姐姐发挥吗？开玩笑的啊，不要喷海豚姐姐啊！看看，这不是开玩笑，这确实是耽误海豚姐姐发挥呀！肥肥大大的肉啊！